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在25°C 的时候，100公克的水最多能够溶解36克的食盐，则此时所形成的水溶液总质量多少？当然就是加起来嘛。哦，溶剂是100嘛，那溶脂36嘛，所以溶液的重量是136，所以答案应该要选 D。